招惹老鹰迅速的付出代价。看看这只猎狗，老鹰啊，大型的猛禽，空中霸主，狠不狠？狐狸直接拿下。两只老鹰合作狩猎，俯冲下来的力量相当大，可以把猎物直接抓上天空。这只金狐啊，反抗力很强。直接拿下小山羊。它在空中盘旋的时候啊，就是在寻找猎物。一旦发现猎物，它就会俯冲下来，直接打包回家。这爪子是相当的锋利啊，可以抓到猎物的肉里面。老鹰的狩猎成功率啊相当高，看看以小博大呀，直接把山羊带上天空，这个有点狠呐。两只山羊啊合作反杀老鹰，最后逃脱了啊。空中一击呀，狩猎大雁抓了一地毛啊！在空中飞翔的时候啊，拿下猎物，这个有点罕见呐。而且大雁的个头比较大，这一窝干了3只小鹰，不一般呐。兔子比较狡猾呀，这个反侦察能力比较强。棕熊，老鹰狩猎棕熊，这个有点疯了啊！直接抓棕熊的脑袋，不愧是空中霸主啊！给老鹰点个赞。可爱的小犀牛啊，看看这小步伐，紧紧的跟在母亲后面。狮子王偷袭，母亲犀牛啊还没有发现，这潜伏能力真强。突然袭击，这是双脚大犀牛啊！一看这个头不小啊，得3吨多重，重量级的选手，而且是暴脾气啊！犀牛身上的皮呀，像盔甲一样，相当结实。犀牛角啊，也非常的锋利。狮子狩猎犀牛的时候啊，相当小心。现在是整个狮子群合作狩猎啊。犀牛啊是暴脾气，很难对付。
现在开始反杀狮子。大家都知道犀牛角啊很值钱，所以说现在犀牛也是濒危灭绝的动物，遭到了大量的猎杀。现在是3只狮子啊合作攻击这1只犀牛，但是也干不过呀。现在犀牛又回到了犀牛群里，这就更无敌了。现在开始反杀狮子，把狮子逼得走投无路了，上树。今天的犀牛真的疯狂啊！这场战争，犀牛胜利。花豹狩猎豪猪，大家都知道，豪猪满身都是刺啊，这是它的护身符，而且每个刺上啊都有倒须钩，扎到肉里面很难拔出来。今天花豹啊，想尝试一下新的口味。一直听说豪猪肉很好吃，但是没有得到。今天痛下杀手啊，喝出来了。但是美味啊，需要付出代价。豪猪很聪明，直接把屁股给了花豹。屁股上的刺啊，又粗又壮，相当锋利，而且特别的长。今天呢，遇着对手了。花豹是猫科动物当中啊狩猎的高手，技术超过了狮子。看看用爪子试探，扎的生疼啊！这为了吃一顿饭真不容易。这一身盔甲太好使了，几个小时过去了，还没有狩猎成功。直接干到了公路上，可以看到花豹的爪子啊，鲜血淋淋，都已经红了。这种狩猎精神呢，值得学习，太能坚持了。不行，咱就放弃吧，换一换口味。今天的花豹真的太执着了。看这样，油猪真的太难对付了。这大豪猪啊，屁股蛋子也开花了，看看损失惨重啊！疯狂的鸟类大战蟒蛇，大战眼镜蛇，黑乌鸦。这是冒着生命危险的。鹰啊，它的爪子相当好使，而且上面的鳞片呢相当结实，即使
毒蛇咬伤啊也没有什么关系，而且它可以用爪子牢牢地抓住蛇的七寸，一招制敌呀。看看，直接把毒蛇带回家。不光是爪子好使，眼神啊也好，直接在水中把食物抓走。看看在空中啊和毒蛇大战，爪子啊可以牢牢地抓到猎物的肉里面。这嘴啊也真是锋利，直接整个吞下去。老鹰，大型的猛禽，空中霸主。俯冲下来啊，目标准确率相当高。看看响尾蛇，这毒性啊都不一般，这就叫一物降一物啊，轻松拿下。这个猫头鹰有点夸张了啊，毛都干没了。已经成了秃鹰了。鸟类之间呢，厮杀也是很厉害的。眼镜蛇啊，直接狩猎成功。现在眼镜蛇想走都走不掉了，直接被这个老鹰啊给控制住了。一口咬住脑袋啊，狩猎成功。